教学目标是学员通过本课对常识太极拳的缘起发展与推手特点有初步了解，进而对太极拳文化产生兴趣，根据课程教学进行练习与巩固太极拳推手。教学重点的难点，常识太极拳的发展过程、拳架风格与练习特点，使学员掌握与应用太极拳推手的练习手法。太极拳运动原理，太极推手是由踢、打、摔、拿、跌五种方法所组成的，主张以静制动，以慢制快，以柔克刚，四两拨千斤，是一项健身性和技击性的体育运动。通过练习太极推手，不仅对我们练习太极拳架大有帮助，同时也能强健体魄。太极拳练习特点，常识太极推手是常识太极拳的重要组成部分，包括定步推手、活步推手、大捋手等，具有轻灵柔化、细腻多变、机动敏捷、缠丝折叠、化而后发、以防化为主等特点。常识太极拳传自宫廷大内秘传功架，师祖常远亭继承了杨班侯及全佑宗师的太极拳，太师傅常云阶家传，子承父业，经常家两代人继承和发展，形成了风格独特、别具一格的传统的、古典的、原汁原味的太极拳。本门属龙身蛇形太极拳，旋转盘绕，潇洒舒展，内支发劲，有跳跃，带有弧形和螺旋形，其整套拳架有109式大弓架、柔弓架、快弓架套路。下面我们来学习一下常识太极拳之四正四余。首先我们来看一遍连贯的动作，本捋、挤、按、踩、立、肘、靠、接着我们来学习一下分解动作。动作一，绷，用自己的手臂承载对方的来劲，绷向前而向上用力，向外的劲力方法。单人单手练习方法是，双腿是四向步，即不是弓步，也不是后坐步，而是双膝弯曲，双腿虚实力为4/6分，身体中正，右足在前，左足在后，右手掌心向上，手臂弯曲，四手腕与对方右手腕交叉相搭手，左手掌心向下搭在对方右肘内侧上方，然后右掌翻掌心向下，同时两掌由右向左侧划一圆圈至身体正前方，左手搭在右腕上方，接着左足上一步，在右足上左足前一步，同时两掌分开各两侧，两腿下沉的同时，两掌向前绷对方手腕，肘一起向前绷紧。动作二，捋，用单手或双手黏住对方腕或腕与肘，引劲落空并顺势发劲指法，同时也把横向向后化称为捋，
两掌一手抓手腕，一手抓肘内侧，向左或向右捋。动作三，挤，用小臂或手背挤向对方，使其失去平衡的技法，通常用另一手在挤内侧助力。动作四，按，用手指手掌接触对方，向上向下向前推按。动作五，踩，手踩对方的指、腕、肘、肩等活关节以控制对方之法。动作六，立，扭转对方腕、肘、肩等活关节的技法，同时横向向前收推，称为立。动作七，肘，以肘部前击或用肘部画影的技法。动作八，靠，以肩背进击、向前靠和发放的技巧。最后，我们再来回顾一下今天学习的动作吧。